回到新闻现场，带您关心到营养价值高的姜黄是近年来保健食品的热门新宠，这让原本使用姜黄粉为罹癌父亲调养身体的林明璇有个想法，他寻遍了台湾各地的姜黄田，找到花莲凤林以黑温土栽种的三色姜黄，还特别跟红鱼土鸡以高压恒温萃取，滴炼出清香无腥味的姜黄低基精。尽管研发花费上百万元，但如今他的低基精是深受市场的青睐，也让他的年营收突破3亿元大关。蔚蓝的天空和翠绿的田野相互辉映，花莲凤林这片姜黄田特别受到老天爷眷顾，每寸土地都充满着生命力。孕育出来的三色姜黄营养价值相当高。明璇，你看这个就是我们的在机器采收完的姜黄。你看我们这个颜色很，你看闻一下很香很油。一般外面的姜黄都没有办法那么油腻腻。你看那么红，一般都是一年收，我们就3年才采收。哇，3年才一收。对对，它这样才会有能量。很珍贵耶。对啊。廖芳明种植姜黄10多年，他知道姜黄非常娇贵，需要小心呵护，必须要在干净无污染的黑温土里栽培。只不过姜黄耕作期很长，要经过3年休耕、3年养地和3年种植，长达9年的时间才能收成。先把地养好之后再去种植，因为里面有微生物，而且都不能有农药重金属，有养地让微生物很多很多之后，我们再来种植。经过漫长时间栽培出的三色姜黄散发出淡淡的清香味道，红姜黄剖面看来像是夕阳般的色泽，绿姜黄颜色紫色中夹带着浅浅的黄色，仿佛是天刚破晓的色彩，黄姜黄就如同太阳的光芒，充满着能量。它这个姜黄啊，就是在清洗的过程中，它的姜黄精油其实就会释放开来，所以我们就站在周围的这个站在旁边的人都可以闻到说，它这个精油的香味其实就扑鼻而来这样子。为了找寻这股清香的味道，林明璇花了足足2年时间尝试国内外不同产地姜黄粉，才找到心目中梦寐以求的三色姜黄。制作姜黄滴基精，每一个步骤都不能马虎。林明璇之所以这么谨慎，是因为研发背后藏着他对爸爸的一份心意。就是我的父亲，其实他就是得了食道癌。好，那他食道癌，他在化疗的过程中，其实他不太能吃东西。好，就是在化疗过程中，嘴巴可能就是会溃烂啊，要吃东西就会比较不顺利。于是他开始制作姜黄滴基精给家人饮用。不止花心力寻找姜黄产地，更走遍台湾各乡镇找寻适合的基种制作滴基精。我们是用这个90天的红鱼土鸡来做滴炼，主要就是因为呢，我们也是在找这个滴基精的时候呢，我们找了很多种的鸡种来做研发测试。那为什么会选用90天的红鱼土鸡？就是因为其实坊间鸡种其实很多嘛，有三四十天的肉鸡，好，然后也有就是200-300天的老母鸡。那但是呢，这一些其实滴起来的风味可能都不是这么的好，可能都还是会略有腥味，所以我们就是选了90天的红鱼土鸡来做滴炼。林明璇选用营养价值高的红鱼土鸡滴炼鸡精。只是萃取过程中，一开始也是试了好一阵子才找到合适方法。一般的滴基精，他们都是会让蒸汽去接触到食材，一起来蒸煮，然后而滴炼出来的滴基精，那是有含水分的。可是我们滴基精因为是采用蒸汽不回流的技术，食材跟蒸汽是不会接触到，所以是达到完全不加一滴水的技术这样。使用蒸汽不回流萃取出的滴基精，橙色金黄，有如琥珀，和姜黄粉融合，散发出一股宜人的清香。经过高压恒温萃取，完全不加一滴水的姜黄滴基精，喝到的是满满的滴基精和姜黄的营养，口感温顺，还有淡淡的鲜味。
我们在研发这个姜黄低筋茎的这个过程呢，其实我们不管就是在找原料的过程上面，或者就是在三色姜黄的这个比例上面，我们确实花了非常久的时间，大概花了1年多的时间来做研发。那主要就是说呢，三色的姜黄它的风味本来就都不一样，那我们希望就是可以抓到就是一个黄金比例，在喝起来的适口性就是很香醇的，也不会苦涩这样子。所以我们大概测试了大概30几次，我们在这个研发测试的这一年过程，我们大概花了近百万的这个资金来做这个研发的这个制程。起初林明玄是为了家人健康才制作姜黄低筋茎，如今他还开发出适合不同年龄层的营养饮品。尽管品项变多了，但始终不变的是对品质有所坚持。每道制程都做好把关，就算过程中充满挑战，但林明玄相信只要用心付出，迎来的会是甜美的成果。